Genau. Laminat.别让他，可惜，被减速了，但我们有风女。哦，人多的时候排队就会很快嘛，人少的时候就排队很慢，那个时候分段高一点就可以排得慢了。应该吧，按道理来说是这样。哎，不来吗？还有屏障，等一下打野吧。一个 W， 还不来吗 ？Brother， 你真是没死过兄弟，闪现以前不死的吗？还能先知。别推了吧，我们是金克斯嘛，这波杜神也能吃，不用 A， 帮他挡一下嘛。换吧，走吧，带走。这把出收集者吧，这把出收集者好一点。对面德莱文没双刀，可以稍微等一下。OK， 就现在了，直接打。OK， 他不好放一。OK， 逼个闪没问题，他 miss 了。我们继续控线，这个时候别推。你别推，你卡线就是浪费他对面中单的时间嘛，他总得回线嘛，对吧？我们先扛，扛个屁呀，兄弟！直接击飞他就好了，没闪，减速，还算有点良心，可以可以。你没他妈的啊！玩一下，没事，没死也行，我钱也够了。你们等级跟我们差不多。没一吗？哥们，没意思。还有闪，或者叫下永恩吗？啊，这也能 Q 到吗？我们应该死了。别让他就行，他只要 Q 小兵，他就打不过我们了。哎，别追，他选一些不太好追的，说实话。去上吧，看能不能拿先锋。
哇，一点力气都没有。没关系，OK，好的，但是这边都活了，把这来。对。他把我红吃了，最终吧。这边中路就两个，一个没打的。不然走吧。小龙要团了，别干锅，干锅那个呢？早点干锅呀！小龙。好像死，好一，一已经四，哎，能不能小龙了？大的什么呢，兄弟？这个不早点大吗？可以救你的呀！鸭子没大，你这样不都死了吗？回血，回血，回不了了。嗯，来文要来了，那你跟他一 v 一吧，这边。打不踢吗？你大龙吗？他们没血了。一团吗？哎呦，我这个没了，我操！还没一了，好点大呀！走吧，要打也可以继续。啊，他为什么在这里？应该等他 W， 他就不能直接 Q 吗？他直接 WQ 不行，这能不能把上路推了？如果不行的话就走。OK， 没关系，我们在，跑不掉的，我们可以拿四龙魂了。对，钱是真有，我们拿四龙魂币。拿到就行。怎么了？还没大了，别让打，可惜被减速了。但我们有风女，我还有血统，再回血，还有红龙魂，那个水龙魂。这波要稍微小心卡特，因为他跳兵的话，我们直接死了。我们没位移嘛，但我们不知道这中上两个为什么不来中。
瞎子打打架，我们等复活吧，把兵清了，把兵线清了，来的，来了，跑不掉了。那我们就5v4了，别把套套破了，可以挡一下武器的闪现翼嘛？看一下那个位置。好，我们准备中路一波，中路兵线也到了。那边还霸我们红吃了吗？让他们清线就好。上一波我们突然高地直接把兵线清了，别让对面德莱文大招清线。你们就一个大招清线嘛，往前走，要往前走。还有金身，有金身直接杀他们。一波，队友死你别死。尽量对吧，你只要别送节奏，你也可以死，尽量别再就刷资源团啊或者怎么样去死嘛，否则的话代价就会有点大，你想要止损就很难了。